喂喂喂，有听到吗？有了有了 ，OK 好。好，我们郑市长啊，王副市长啊，我们市府的所有的一级主管啊，在场的我们杨进福杨议员啊，李英强李议员啊，刘胜前李议员啊，以及苏志强苏议员啊，在座的啊，我们所有的府会联络人啊，以及我们在场的所有媒体先进，大家早安，大家好。今天10月18号啊，我们进行啊市政总执行，首先轮到苏志强苏议员啊，李英强李议员，杨进福杨议员啊，以及刘胜前刘议员，共用80分钟，请发言，谢谢。好，谢谢议长，我们郑市长，我们王副市长，还有我们市府的一级主管，还有在座的我们市府的府会联络人，以及媒体女士先生，还有我最这个优秀，而且我最尊敬的我们刘胜前刘议员、李英强李议员，以及杨进福杨议员。大家早安，大家好。好。罗嘎达国大，这个是泰雅族的问候语哈。然后呢，那个阿美族的问候语叫拿埃后啊。然后呢，这个闽南话叫做打开后啊。然后客家话叫台嘎猴啊。因为今天呢、啊，这个我想国语啊，还有国语的哈。大家好啊，市长啊，我想今天我们四位哈、啊，这个我们。这个本来是五位啦，那也就是，俗称的两强全家福哈，啊，五位议员要来质询，但是因为这个李嘉欣议员哈，他自己已经刚好已经有排定时间，所以今天是我们四位了哈，这个两强全福啊，这个来这里来这个来质询，共同质询哈，所以你看到我们的衣服啊也都一样，我们已经把以前的这个制服先稍微拿开，因为我们要穿得很正式。都是配合刘胜前议员他质询的时代啊，而且他要求我们说一定要打领带啊，结果我们四个不约而同都不一样的领带了哈，也代表着这个族群啊这个融合跟这个对于我们市府的尊重哈。谢谢。好，那就这个我就开始我的这个质询了哈。我想这个市长说实在的非常的认真了哈，每一次这个在这个。各项的记忆活动，还有对于原住民的照顾，我想这个是非常大家都有目共睹的哈。特别是我们有几个亮点，在这个短短的2年当中啊，这个在原住民的不管是政策也好，福利也好，都有很大的一个进步的空间哈。包括我们这一次啊，像明年度我们即将要我们原民局的这个预算哈，即将要突破到7亿元哈，7亿以上。这也是我们所有全国哈，这个原住民的这个预算可以说是最多的一个县市哈。然后呢，也是这个在全国首创的一个原住民的一个基金哈，也放在我们这个原民局这边哈。包括未来我们这个这个桃园市的原住民的各项的福利啦、各项的权益啦，还有一些文化的建设啦，我想都放在这个基金里面，都是非常非常大的亮点哈。在这里也要谢谢我们市长以及我们所有的市府团队，尤其是前几天我也非常感动啊，我听到这个市长在参加四丰年祭的时候也特别针对这个国家级的这个原住民的博物馆哈，也在那边大力疾呼，一直在跟中央在努力的争取，就是说我们这个桃园是最适合哈放在我们这个桃园市里面国家级的这个。这个原住民的博物馆最适合放在我们桃园里面的哈，这个我想这个是一个实在是非常好的一件事情哈。只是我要稍微提醒一下我们原民局哈，因为那一天丰年祭的市大会的时候，因为在市大会的开幕的时候啊，因为我们也预判到很多的这个长官来了，那天我们原民会的主委也来了嘛，我们这个劳动部部长也来了，还有一些立委也来了哈。如果是在大会期间，如果是要让他们先讲话的话，要给他们讲话的话，我希望我们市议员的部分
你是不是在还没有开幕之前就先让市议员先讲话啊、哦？不要说等到这个等到大会开幕完了以后，你最后再邀请市议员，那时候大家都已经散了啊、哦。所以这个因为市大会是我们桃园市主办啊、哦，并不是中央在主办，所以这个部分我希望我们这个原民局这里哈、哦、要稍微注意一下哈、哦，不然的话这个几个市议员坐在那里，结果讲话都是中央级的长官在讲话啊、哦，这当然是也是待客之道了，但是实际上我想这个是我们市政府在主办的，所以我应该是要这样。市长你觉得呢？对，先跟我们苏志强议员说声抱歉，因为那一天有原民会的主委一将巴鲁尔啊，又有这劳动部的部长哈、哦、郭芳玉来，对，那又有好几位立委来了三四位啊，所以后来要安排哈、哦、我们的五个议员一起上台致辞哦。那议员因为怕影响整个那个流程，哦，怕拖太长，反而没有致辞。那这一点是比较不礼貌的。对，那如果以后有这种情形哦、嗯，如果中央级来的那贵宾太多哈、哦，可以安排在大会之前哈、哦，那个时间是有点弹性啦，先让议员问个好。那这个也有助于说哈、哦，每个议员因为难得把所有的各区的原住民的乡亲都找来，那应该要让他们打招呼啦。我想。后来我看大家都下去各个社区哈，各个行政区打招呼，那这也代表亲切。那这个请原民局来改善。对，这个、啊、不过你刚讲的我要特别说明哈，确实哈，桃园市原住民人口即将突破7万人，106年度原住民族行政局的预算突破7亿，这个都是这两个指标都是历史的里程碑。然后那个原民会的主委一将巴鲁尔跟我说，他说他真的很感动。他说台东县原住民最多，台东县原住民族行政局的预算只有3亿多，对，我们比台东多了一倍。然后我们也不是只有限定在复兴区，我们12个都会区的部分也做了很多的建设，做了很多的这个相关的政策规划，做了很多设施。所以他看到我们这样做，他都觉得桃园走在原民会的前面。那我也告诉他说，原住民发展自治条例是按照原基法成立的，我们也弄好草案，只要议会通过，将来哈，我们明年又编了3000万的原住民发展基金，那这个基金就可以稍微有点弹性，好，可以支持一些教育啦、文化啦、体育的活动。那我觉得这都是让未来桃园的原住民的这个制度哦，都更健全，而且都是6都里面哈第一名的。所以我希望说哈，我们市长这么样的用心哈。能够把一些这个资源挹注在我们原住民的这个区块，那我也希望我们原民局哈，我们大家在共同努力的哈，让我们这个桃园真的是成为我们市长所说的啊，所以我们原住民的新故乡了哈。对，好，这个我想这个在这个接下来的议题哈，我要特别的讲，就是从这个台东县啊海端乡的这个鹿雾村的村长勘灾的殉职的这样的一个事件啊，我想这个。为什么我要特别提啊？我当然知道，我前几个议员大概也有在讲这个部分哈。但是呢，因为这个部分发生在山区哈，特别是在山区这个区块，因为每一次台风来了之后，啊，第二天我们村长啊、村里长一定要下去去做一个灾情查报或者是勘察的这样的一个工作了哈。所以说，今天在台东真的发生了这样的一个事情。所以我在想，其实从这个事件，我们可以从好几个面向哦来这个来看哈、哦。所以等一下，我先从看村里长自身的福利啊，跟这个法令的这个关系哈、哦、来看这个面向。我想这个部分，当然这个我们市长动作也很快哈、哦。当然大概也有几个议员在关心这个议题，就是说，哎，市长就说我们是不是啊，这个由桃园市啊，我们自己制定一个。我们自己制定一个自治条例哈，就是针对我们村里长的这个殉职哈，这个的一个自治条例，对不对哈？这个补助的自治条例，不然的话，你看看村长遭的这个勘灾遭埋殉职，只能领8万，这个实在是看起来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遗憾，而且非常的难过了哈。所以说，在这个部分，我不知道说我们民政局这里有没有。啊，这个为了这个这样的一个事件，有没有一个精进的一个措施，或者是做法，或者是想法？我想这个部分请民政局局长来回答，好不好？好。好，谢谢苏一做那么关心有关于里长
看灾哈殉职的相关福利问题哈。我在想，十月八号我们市长就指示民政局，有关于这个里长的这个殉职的相关的福利或者是这个补助来做全盘性的研究哈。那我们民政局目前紧急的作为哈有两种，一种就是希望把简要的回答吧，因为时间的关系哈。这个有两种哈，一个就是这个加入李林长的团体保险的部分哈，在他补助的15000里面，我们拨出500块，好拿来共同这个参加，就是做了这个就是意外险的部分，对对部分，那他们的保额哈就是大概有100万的保障。那还有一个比较快的，就是我们这个把它纳进我们的地方民意代表的鼓励互助丧葬互助金里面，那就是因公哈，那殉职的我们就是原来是20万，原来互助人本人这个死亡的是20万，我们提高到150万，这样子的话，基本上如果是因公执行职务殉职的这个民意代表也好，也里长也好，就基本上有150万的保障。那意外险的部分还有100万，有医疗意外医疗，还有意外住院等等。以上是我们紧急的因应作为哈。那市长也有指示我们说，在自治条例方面，我们是不是还要深入去研究，提高他们的福利跟保障的问题？以上简单说明。好，我补充一下哈，是那个。里长有公务员的这个责任，没有公务员的保障，对，他去看灾事实上是受政府委托，所以我认为保障要提高。那刚才李金玉副局长说得很清楚哦，李林长保险加入的话有100万，互助金150，所以我们现在修完了以后，明年1月1号就可以实施，他有250万。那中央有跟我们协调说哈，以后要建立抚恤制度，那我的打算是这样子，长期来说，抚恤制度如果中央统一定用他们的，哦，那的标准当然会提高。他说他们的抚恤标准应该会稍微提高一点。那短期的做法，我们就直接哦，市政府能做的立刻改这个要点。那我们就桃园就可以立刻到达250万。我想也要给里长安心在第一线工作。那另外涉讼的打官司的部分，对，比如说他开一条路啊，就地主告他，那这种情形哈，我们把它适用公务员。那个诉讼费可以让市政府出。好，我想这个部分哈，这个我看我们也是动作蛮快的哈。后来因为他哈刚好也是土石流这个防灾的专员，所以他用这个什么这个看灾的这样的一个有400万的那个，对对对对，所以说这个部分意外补助，那我也希望我们这个是水务局还是我们原民局哈，这个部分也要下去看啊。当然我们原民局也有。我们自己原住民的这个意外保险，对不 对？然后呢，这个公所他也有哈，所以说这个部分，我希望都能够来连结，不要说真的发生的事情之后哈，这个结果呢，这个只能领这个8万块，这个真的是他这个案子有涉及水保的那个看灾保险呐。OK， 所以案子这个不会补助比较高。我想这个部分，我希望说我们民政局这边来统筹来办理，好不好？好。接下来我要特别讲，就是从刚刚啊，我讲的这个事情。就可以，这个就是原乡道路边坡整治的重要性哈。我想这个部分，因为我们这个复兴区啊，就是位在山区，每一次台风过后啊，你看看这个路啊，这个断的断，然后呢塌的塌，甚至啊还有土石流的这样的一个灾情传出了。所以我说原乡道路边坡的整治的重要性，我们在复兴区里面，我们有8条我们的市管道路啊，我们有8条，哪8条？那个林局长。你知道吗？有我们三民是112114，三民是114，然后哲仁117，幺幺七，然后东眼山119，然后我们义顺115，然后那个霞云112，然后再来罗马公路118，然后三光113116，然后华林是116，对不对哈？这8条是属于我们市管的道路啊，我们每一次。台风的时候，当然我们公务局都有派人到我们这个附近区公所进驻了哈。是。但是我想我们修复的时间哈，这个修复的这个时程哈，说实在的，去年真的是有点慢。去年的在罗马公路上面有一块大的石头啊，
光一直矗立在那里啊，从台风这个掉下来之后到整个清除将近花了8个月的时间啊，我们一直在不断的在反映。后来当然你们是讲说因为开口合约厂商的问题啦，这个发包的问题啦哈，但是说实在的还是久了一点哈，所以说这个部分啊，我们公务局现在是这个你们有几个这个开口合约的厂商？目前在山区有两家，有两个合约，是那因应未来的需要也许会再增加，是或者是用合约的规模放大，增加为三个前中后三这样子的方式来布设。对，就所以说我希望我们考量都是因为复兴区的幅员非常的大，那统称大概就是前山、中山跟后山，是不要说只有前山、后山，中山这一个区块，罗马县这个区块你每次都忽略掉，但是实际上罗马县常常像这个就是罗马县的灾情啊，所以说这个部分我希望说我们未来我们好好审视一下啊，在这个大概在复兴的开口合约的工区上面你先做一个区分，大概前中后山这样子来处理好不好？是，好，谢谢你哈。我想这个就是说啊，特别要提出来第二个面向就是沿乡道路的偏坡的整治的重要性哈。再来啊，特别要再请教于我们市长哈，我想这个我们市府对于公所哈也非常的照顾了哈，对，因为我们现在升格直辖市之后，我们市公所的预算啊，我们区公所的预算全部都是由我们市政府这边来这个支应哈，包括一年最起码有4.2亿的这个预算，再加上我们其他的建设的经费，再加上人民会所补助的，所以他一年公所哈大概他的预算大概在8亿左右哈，所以说这个是相当的多了哈。但是说实在的，当然我们区公所这个区长呢，因为这个有事情，所以说一直后来去年才选真正的选出哦，到目前为止大概就职大概1年2个月3个月哈，所以我想说当然我们也不能苛责于我们的这个区长了哈，但是实际上我想我们的复兴区的很多的工程哈，一直到我刚才讲那么多的这个复旧的工程，那民众的感觉就是说这个修复的非常的慢哦，很多的事情都是一直在 delay 又 delay。当然我们行政团队我们是一体的，不管是市府也好，我们公所也好，对不对？所以我希望说这个部分，我希望我们人民局啊，或者是我们市政府相关的单位哈，要做一个先做一个预防的措施。比如讲哈，他一年的预算8亿多，结果呢到现在九月底才执行才只有21%而已。这个是他的预算的这个执行率，然后呢，重大建设的啊，这个市长特别给他们的每个年度9400万的，到现在啊，105年1月到9月执行率只有23%，啊，只有23%。好，再讲到复建，我刚才讲复建的工程，更是了啊，所以说这个部分哦，当然公所啊，他的人力是有限。而且他的科长也很认真了哈，因为我看他是曾经在人民局待过，然后呢现在到公所去当公务科的科长啊，不眠不休，但是实际上他们就是没办法这个调出那么样的这个人力来，所以这个部分哦，我想这个我希望人民局了哈这边哦先做一个好好做一个审视啊，今年是当然他是第1年2个月区长，到明年如果还是这样的话，我希望哈，我们真的是要拿出一些措施来，哦，或是拿出一些，我们看看是怎么样来去帮他们解套，或是怎么样来去帮他们处理。我们不是说预算不给，啊，只是说在他们这个执行力那么偏低的状况之下，我们先把它拉一把，然后呢，是不是把它让可能是我们市府来做啊，还是怎么样的？哦，然后最后呢，等到他们都正常了以后，我们再让他们这个恢复正常。我想这个部分市长，我来说明一下，说明一下好不好？谢谢苏志强议员，那么也是求好心切，也是希望复兴区的建设能够加速了哈，我完全了解。那确实哈，我们复兴区经历过区长的改选跟代理，那么在前一个阶段哈，林志龙局长代理区长的时候，他有完成了那个104年度的这些道路维护的规划，但当时并没有去发包，那是留待给新的民选的区长，是哦，这是基于尊重。那现在1年2个月以来哈，目前连续2个年度的执行率是偏低。那偏低哦，我们去探究它的原因，一部分是公务科人力不足，
哦，功课能力不足。二方面哈，确实哈，这个在这个山区的道路维护上哈，那我们要放大能量哈，确实需要这个能够有更多的厂商愿意来投标。所以我想哈，这要专案检讨，如何让复兴区公所的执行能力增加？那我已经请复兴区公所公务课，如果需要用工程管理费来雇用约雇人员，我们可以让他雇用。嗯，那这个问题我觉得要解决。那因为执行率20几%真的是偏低了哈。那我想议员也不赞成说那就减少补助。对，不会了，不要影响到他的这个补助款，但希望说我们能够。那执行的部分哦，我认为哈可以保持一个弹性。如果说有些可以由原民局或者公务局执行，我们或许可以考虑哦。那因为刚刚讲的是我们的市管道路，我们可以执行。你现在讲的是农路了，农路的部分，农路的部分其实还是有两大区块，一个是水保局的钱，编号农路；另外一种是非编号农路，是我们补助款进去的。那这些我觉得要整合。那我想哈，这个问题哦，确实也到了一个需要摊在阳光下来讨论哦。我请那个原民局、公务局、复兴区公所开专案的会议来检讨哈。那么因为人力不足，哦，造成执行率偏低。那我希望说，涉及灾损的、涉及公安的，以及涉及部落出入方便的等等，哦，这几个标准的优先执行。第二个，如果这执行没有办法，哦，因为人力的关系，那我想有些事实上是可以委托市府执行。哦，这个我们事实上是委托他们执行，那颠倒委托回来。第三，哦，就是那个议员在提议的，哦，是不是我们原民局啦，哦，以前就是没有设施营造科嘛，哦，他所有的这些业务都是委托区公所，但是我们在都会区也有很多设施的业务，所以我想请原民局严厉哦成立设施营造科的这些必要性。那针对复兴区多一些资源力量，都会区哦也可以让设施可以改善。我觉得从这几个方面哦去调整，那务必重点我们还是支援复兴区啦，哈，这一点我想是没有打折扣的。那个市长的答案就是我想的了哈，我希望这个部分我们市府啊共同来努力哈。最后哈，我想这个想到这个禁伐补偿的政策哈，我想这个民众看得到，却补助不到哈。因为我们去年自从我们这个市长宣布哈，只要中央补助禁伐补偿20000块，我们市政府就有再补助20000，好，大概就是40000。结果呢，这个一个政策下去之后哈，啊，我们桃园市的这个复兴区的民众非常非常的高兴。但是实际上呢，经过了8个月、9个月，结果呢，看得到却补助不到，为什么？哈，我想这个我们现在我们市政府这边呢，它是一个森林保育计划啊，大概是0到150公尺，就是石门水库的水平面的0到150公尺，大概复兴乡有150公顷的这样的一个土地，这是我们补助20000块。原来本来我们也是希望原民会也照常补助20000，所以是40000块的这个补助。但是呢，最后呢，这个原民会公布了这个禁伐补偿的这个要点之后呢，发现到所有的土地，这边150公顷的土地全部都领不到，为什么？因为他们都位于都市计划区域内的土地，林业用地，所以说这个部分就领不到。然后呢，原民会他自己公布的一个这个禁伐补偿的要点呢，他是公告我们复兴区有3000公顷的土地，那实际上他补助20000块，但是呢，这个不在我们的市政府的20000块里面，哦，它是位在这个都市非都市地区的土地的林业用地，所以说实际上我们民众可以领到的1公顷40000块的这样的一个政策，结果呢，这个都没有办法补助到，哦，所以这个部分当然这个是因为是涉中央的法令，因为这个是原民会的一个补助要点啊，所产生的这样的一个问题哈，所以我说我这个部分，请我们是不是请、那個、我来说明一下，请林局长说明一下，都计内是否应该纳入？对，请他说明一下。有关于我们这一次是分流一个叫做森林保育计划哈，森林保育计划就是沿用我们去年的简要的回答哈，时间的关系，就是20000加20000，这是不变的。对。另外，今年我们原民会又定去年的7月1号。人民会又发布了禁伐补偿条例，是针对林业用地，所以说今年都没有影响到他们的权利，明年就是只有针对林业用地，但是林业用地的部分我们其他
我们有三个我们的都市计划区的保护区的部分，我们局里面已经函请原民会能够将都市计划的部分也能够纳入来，因为它只有针对非对这个部分赶快跟中央 来争取好不好，他已经要准备修法，不然的话这么好的一个政策人家都一直在称赞我们市长，结果到最后没有办法拿得到，这个是对市长也是蛮大的伤害好不好，是我们的2万块拿得到，对，是原民会的2万块拿不到，对嘛，对嘛，那我们因为复兴区哈、哦、进法补偿是在集水区刚好都计内、啊、那都计内的林业用地仍然是林业用地，所以我们原民局就发函给原民会，希望把这150公顷纳进来。好，这个部分二加二变四万，再请原民局来跟我们的这个原民会来函示，好不好？好，谢谢易总。好，我今天咨询到这里哈。那个教育局长哈，那个首先要非常感谢你哈，对我们桃园市的教育工作所付出的热情与努力哈，因为我们知道现今的教育工作环境来讲哈，对我们的教育工作者是大不利的，因为现在啊管得太严了、啊，可能会被告。那管得太松的话，就说你不负责任，是米虫啊。所以再怎么拿捏的话，我相信这个是你们俩是一件非常困扰的一件事情、啊、就好比说我以前读书的时候啊，在小的时候，我们那时候呢，不论是我们学生或者家长啊，唯一的一个中心思想就是尊师重道。所以我们回去的时候呢，到回到家里面都是老师说什么，或者老师说什么，甚至于呢，我们在学校接受处分的时候呢，我们绝对不敢的回家啊。跟我们父母亲诉苦，因为回家父母亲诉苦以后呢，还会再被痛修理一顿，所以我们那时候呢都不敢做这些事情。其实呢，我们也知道，在我读书的时候呢，我对于督学这两个字啊，印象非常深刻。因为我在读书的时候，只要听到督学啊，那时候我们的学校的校长或是我们的老师、啊、就叫我们啦、啊，要打扫干净，而且碰到陌生人哈、啊，一定要非常有礼貌。啊，那时候的我们的督学是这样的环境，那是我对督学印象不晓得到底是做什么，但是我做民意代表来知道，我才就知道呢，原来督学啊是我们教育局下面的一个单位了，下面指派一个单位。同样呢，我们现在的教育工作者也非常辛苦，也就是你哈、啊，你不要说督学，连你哈、啊、也是上山下海啊，也是一样，也要为我们的教育工作来努力了。因为现在什么？因为现在的教育，因为现在我们的台湾啊非常注重民主与人权呐、啊，所以对于不管说对于我们的学生，他也是非常注重。所以我们现在的国中、高中生啊，可以去审课纲啊，虽然没有读过，也是可以审课纲，这是我们台湾的民主的进步啊。但是这个进步也带来一些后遗症了、啊。什么后遗症呢？就是我们目前为止，我们的小学生啊，我们的公或者我们的国中这种高中生啊，当碰到问题以后呢，他们现在不一定会跟自己的父母亲讲，或者跟老师讲，他们直接呢就把它录下来以后呢，直接就跟明代啊去反映。就跟明代直接就反映说，由明代来帮他们代理申请这件，所以那明代就会到我们的学校里面去找一些老师啊，找校长，甚至找局长啊，所以你们这个不胜其扰。所以呢，我们前一段时间看到我们新闻报道也讲了，我们台北市哈、啊，就是我们的校长哈、啊，将近有29个哈、啊、申请提前退休，因为啊得不到应得的尊重，问题事情又太多，而且又得不到尊重，而且又常会被告的可能性，所以啊退休了很多，但是还好。我们桃园市啊，在你的努力之下，以及在我们市长的努力之下呢，这个目前的问题呢，在我们桃园市啊，并没有发生这样的状况、啊、所以说，我真给你一个肯定是这样。那其次呢，我是问一下市长，我知道哈，我希望说，因为现在教育工作者是非常的繁琐，非常繁忙哈、啊，就跟我们以前当兵的时候，我们讲你也有当过兵，以前我们当兵的时候呢，任何的事情啊，有层层节制，当一件事情啊，如果碰到了。团长就不得了了，甚至师长啊啊，那不得了了。现在任何的一件事情啊，大概都会碰到的军区司令，甚至碰到总司令。所以现在民众的所谓的层级啊，都拉得很高了。同样的，教育工作者啊，他们一样碰到这些学生和一些什么，他们可能会直接跳到局长这边，或跳到市长这边哈、啊。所以我希望市长啊，这教育工作是百年大计的工作。所以我说，对于好的教育工作者哈、啊，或好的教育政策的话。你一定要做他们坚持而有力的后盾，让他无后顾之忧。因为现在目前为止所面对的一些工程单位，只是面对的冰冷冷的一些建筑物而已。但是教育工作者来讲的话，他面临的是数以万计的学生或家长，所以他面临更多，所以他们所面临到的一些事物来讲会更多。所以我希望说，对于这一个区块，你能特别特别的注意一下，因为毕竟现在的我看见目前为止，教育对教育工作者、啊。是极度不利啊，所以我需要我们桃园市为了教育这一块，你一定要
给他们适时的打气和鼓励，好不好？好，校长、主任跟组长哈，行政人员压力确实看不见，很大的压力。那我想市政府会坚定的支持他们，那业务也要减量，那实际上也要减压。那我觉得这个大家对教育的期待都很高，那第一线哈，其实承担的来自家长、学校里面的教师、学生以及外部的这些压力。那我想我也请我们的教育局要多跟我们的教育行政人员多打气。好，谢谢啊。那个其次，市长你坐哈。那个我们知道我们那个 A7 啊 ，A7 站的合一住宅啊，4800户已经交屋了，现在一下陆续的进了很非常多的年轻的族群，他们都是有小孩子读中小学哈。那我们的市长呢也未雨绸缪啊，所以在乐善国小要做一增班的一个设施哈。那现在目前为止这个进度到什么地方？跟议座报告哈，目前乐善国小正在进行那个校舍改建哈。那因为都市计划的关系呢，它的校地没有临马路，所以没有办法指定建筑线来建造哈。所以现在就是说，我们已经跟地主协商好了哈，愿意以公告市价加40%来购买他的土地。那目前是应该是下个礼拜或者是这个礼拜就可以把约准备好，可以购地，那就可以进一步指定建筑线。那什么时候完成呢？大概什么时候完成呢？那我们预定是在107学年度开学之前要完成。好，那尽努力一下哈，努力一下哈。那个那边进出人口很多哈，好，请坐哈。好，谢谢。那个我们的文化局的庄局长啊，庄局长，这次办那个眷村文化节啊，虽然是因为台风外流的影响哈，造成人数啊、参观啊不如预期啊，但是我对于你这次的表现啊，我是给予肯定的。谢谢。因为在整个的办活动当中呢，我发觉你今年度哈、啊、跟去年度办的活动的各乡来讲的话，就是建筑要进步神速了。因为本来讲的话，因为你们整个的团队啊，有你还有你们的团队啊，在这几个月来哈、啊，不断的到我们的服务处啊，跟我们来沟通，还跟我的服务员来沟通啊，所以在整个的活动来讲哈、啊，办的时候不管是沟通协调和整个的活动内容来讲的话，都有达到眷村文化节的精髓啊。尤其是你在那个活动的时候呢，有办一个就是你微电影哈，请那个就是把以前的长者的一些大家所耳熟能详长者也做了，也把它录进哈，让他们在这微电影上面还把那个以前的那个录进了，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创新，至少在欣赏娱乐的时候也可以缅怀以前在眷村那个文化，所以整个的构思来讲的话，这是值得肯定哈。所以说你这次办活动比上次好很多哈，因为上次虽然对你有个执行，所以我这次特别多了跟杨静茹接了3分钟，就是跟你欧露一下哈，这个要跟你讲一下。那其实呢，我都知道我们的市长啊，对于文化的传承啊，他非常重视。所以我们桃园市来讲啊，是一个五族共和啊，就是我们不管说我们的眷村文化、闽南文化，或是说我们的客家文化、原住民、新住民文化呢，都非常的多哈。那我们市长也认为文化的传承非常重要，为什么重要呢？因为文化这传承呢、啊，就是一个族群的根呐、啊。如果没有文化、没有根，那这族群自然就会消灭。这是我们市长特别讲的，在我们这。所以同样的呢，我也是希望说啊，因为我们都知道我们的客家活动就在义民庙，甚至我们龟山办的那个闽南节就在我们的那个寿山岩。那我们的市长呢，希望说在我们龟山区有87个眷村的这个状况之下呢，能保有全国首创的一个特殊的眷村文化。所以呢，在我们马祖新村啊，也成立一个保留文化，然后跟影视结合。到我们太武新村呢，跟我们的823配合。那到我们的龟山呢，它成为一个移民文化的博物馆。那这个移民文化的博物馆，目前为止，它的进度为何？我知道你现在目前为止很积极，也成立了工作站。啊，我们第一个已经成立工作站，已经在进行了。但是目前为止，它的所谓的这个那个移民文化的博物馆，它的进程现在怎么样呢？进程跟议座报告，我们现在在赶紧做相关的规划设计，然后跟我们要跟这个文资局还有国防部都会提出相关的经费的补助。在工程修缮费的话，明年就会提出。对，我现在重要的是什么？重要的是市长有宣誓哦，在我们的就是眷村文化局记者会，甚至于在我们的第一场呢，在我们那个陆光新城那边有宣誓，说我们要成立一个眷村，不是成一个移民文化的博物馆，要跟我们的中央来申请补助。对，好吧，这个计划来讲哈，我是希望说啊，既然市长这个计划来讲的话，这个真的是两讲，这个
是非常创新也有点子的计划。如果你光是成立一个所谓的眷村的一个保留的古迹啊，那个无法吸引人，因为有三个地方，所以他做一个不断的区隔啊，这个地方什么，那个地方什么，那个地方什么，而且那个地方为什么？因为那个地方是我们历届拍偶像剧里面的一个场景，所以那个地方来讲，在我们的全国知名度来讲，县光二村应该是知名度非常高的一个眷村啊。所以那个地方来讲哈，我们市长呢也赋予他生命啊，最起码如果说光说一个眷村保留没有生命，所以他把它弄成一个那个移民文化的博物馆。所以我希望说，既然市长有这么样的 idea， 那你就要好好的去把它努力给它执行，好不好？我知道这个计划也在写的，怎么样？而且听说中央也蛮认同这个计划的。有，我这是我亲自带队到那个文化部文资局去报告的。那我们跟文化文资局的这个局长跟副局长亲自听我们的简报之后，非常的支持，所以还叫我们催促我们尽快提出相关工程修缮的经费。因为我的时间有限哈，那个我们就这样子。我希望就是说你持续努力一下，但是下次办活动的时候啊，拜托一下，一个礼拜前到我们寿山岩去拜拜一下哈。因为办活动啊，下雨很扫兴啊，你这么多的努力的成果啊，就那么一场雨啊，这么大的雨啊，把它扫兴了。所以你们下次办活动，拜托啊，去我们的寿山岩很灵哈，拜一下哈。我相信这活动办得更顺畅哈。好，请坐哈。那个我们的市长哈，你知道我们103年啊，升格为直辖市以后，我们龟山区的乡亲啊，只有一个字可以形容，闷呐、啊，真的是非常的闷。为什么会讲这句话呢？因为我们都知道，我们以前在我们还没有升格直辖市县的时候呢，我们龟山乡是13乡镇里面第三自有裁员哦。那时候我们的经费可以补助到警察局，也可以补助到户政，甚至于每一年哈、啊，补助到我们的所谓的学校哈、啊，4000万，最高到补助5000万，甚至他们办校庆的时候，逢时啊，我们20万、30万。这样给，甚至我们龟山地区来讲的话，对，也是首创啊。我们林长哈、啊、补助2000块，这个地在其他乡镇，搞不好一些偏僻的乡镇，不要说1000了、啊，连一毛都没有，都是没有任何的。在我们那时候是每一个乡镇有2000块，甚至于我们龟山整个桃园县的少棒队啊，为什么会这么蓬勃，还提到会这么蓬勃发展，就是我们龟山乡大力挹注，他们只要比赛，我们就出钱，相关的出力，我们出钱出力去国外把他们。加油打气，所以走几期呢？我们现在目前为止呢，我们整个的龟山乡里面的乡运啊，你知道乡运吗？乡运我们以前呢、啊、比美啊，我们桃园县的县运，因为我们那时候有100多队参加了，100队就是我们30个，总共加起来有社团、中小学以及我们的各社区发展协会、各村里啊，我们将近有100多个，将近有4000-5000人来参加这个区域呢。所以每次你要去看，哦，那个区域好像。跟县运可以比了，为什么？因为我们本身自由的财源非常非常多，所以我们可以做办理这项活动，甚至免费公车等等各项的社会福利政策，我们都可以推动，还有重大的建设我们都可以推动。但是一升格直辖市以后哈、啊，我就纳闷，为什么纳闷？纳闷以后就是我们的活动啊，突然呢、啊、大量的锐减，几乎在龟山区来讲没有什么活动。甚至于我们翻开了报章、媒体、杂志啊，和我们所有的第四台来讲啊，几乎看不到龟山区的新闻、啊。我还跟苏强开玩笑，我说中强啊，你为什么每次啊都在你复兴啊，或是关复兴或大溪啊办活动的时候，我就看到你戴一个太阳眼镜啊，跟阿诺斯瓦辛格一样啊，站在我们的市长旁边了、啊，就好像跟保镖一样。为什么你就今天有上新闻？我们的龟山区啊，怎么的活动怎么都没有看到呢？最后我们的。苏强、苏源啊、中强啊，经过了一番的沉思以后啊，他讲：“哎呦，真的，你的确龟山乡真的有看不到什么能见度、欸、所以，我们龟山乡本来是一个非常非常富庶的一个区域啊，现在变成一个啊边缘化的一个区域啊。所以，我们为什么我们龟山地区闷，就闷在这个地方？其实我本身个人啊，认为对于啊任何的社会这个建设来讲，已经升为直辖市了。”所以不应该分彼此你我，因为有的地方它本来就是应该这样发展，因为我们那时候的确是我们要发展，说在有的地方它有这个特殊性，需要能够带动，把整个资源能够平衡以后呢，让我们桃园市呢能够并进啊。以前就是几个比较大的一个那个乡镇市啊，它比较有大资源，它可以比较多的建设，但是以前小的像偏远的，它可能就是几乎能见度没有。
他们几乎连什么，连那个就是工程费都不够了，何况去办那个活动，几乎都没有。但是我们龟山区来讲，并不会因为这样而嫉妒了，因为本来是市长，你今天身为桃园市长，就是桃园市的大家长，以前之外还有乡长，所以但是对于这个东西来，我们龟山区并没有任何的好像嫉妒或什么。但是我是希望说啊，既然我们大型的活动啊，百万千万的活动，我们既然龟山区不能办的话，对于这些中小型的，可以给我们啊龟山区公所稍有点弹性，好吧，有点弹性。因为你今天很多事情都因地制宜嘛。那既然说，你看你今天办一个活动，可能到那乡镇市搞到百万千万那样办，可是你没有考虑到，原来是因为我们那个地方也的确不适合办的活动，因为它没有那个先天的环境。但是你要考虑到说，你没有先天环境可以，但是我在你的区公所，我可以适当的一个办一个中小型的自主的一个裁员，让你们可以办，让我们这个地方大家都能够什么，都能够爽嘛，对不对？我们大家都能够皮肚真爽，然后不会产生到怨嘛，不会怨就不会有怒嘛。所以我是希望说，在往后的两年来讲的话，我希望你对于龟山区哈，这个稍微的，我不是说你要办大型的，我认为说这个各地方来讲，我认为均衡发展，我们认同。我们也希望就均衡发展对整个市是好的，因为我们也希望说它成为一个国际的一个城市啊。我希望说在市长带领下能够成为国际城市。我说明一下哈，当然文化平权，每个区域的文化的活动哈都应该要受到同样的重视。那龟山以前裁员确实比较充足，补助款比较多。那当升格以后，有些部分哈是的确是会拉平，但是我想议员的建议也非常的合理。那么如何让龟山区哦产生它的主题活动，产生它的有传统特色的活动，那这个我来专案策划，那务必会使龟山呢能够产生哦，比如说大溪有文艺季，好，比如说那个这个客家区有义民节，那龟山的部分除了在林顶庙办闽南文化的活动以外，在眷村办眷村文化节，我来整合出一个龟山的主题式的文化活动。那不管它规模大小，那我想我会专案来处理，包括文化局，包括民政局，好，包括我们的这个各单位一起来策划。我认为龟山是很有潜力，它是我们桃园的窗口，以后机场线第一站就到龟山，那以后的捷运中线也是到龟山。那龟山也是人口成长很快，快要16万人了。合一住宅搬进来以后，龟山人口是16万人。那我觉得这样的一个这个很非常新的生活圈哦，确实需要文化活动来累积。那当然也不只限定在文化，刚刚讲的体育活动，龟山大学多嘛，我们可以结合多办一些体育活动。那这两个部分我会来专案会议来支持，务必让龟山能见度提高。好，谢谢市长啊，因为毕竟来讲哈，虽然我们政党的属性不同啊，但是为了我们桃园市的发展啊，为了桃园市的进步繁荣哈。我们应该都属于桃园派的，好吧？我是希望这样，你要有这个心境作为出发啊，不要桃园什么？桃园队，桃园队啊，都是要桃。我们现在我们都是桃园队啊，希望我们共同的为我们桃园市的市民来谋福祉，这相信是我们最大的一个公约数。没错，所以我希望说我们这一点没有差别，很有共识。我希望我们大家能够共同努力哈。龟山的主题活动，包括体育活动、文化活动，我会专案来讨论，让它增加。好，谢谢。那其次呢，那个市长啊，就是因为啊，最近啊，我们那个龟山地区啊，我们的幸福社区发展协会啊，换了一个就是理事长。这个理事长他非常积极的认真哈，他也是希望在他们的社区呢，也办理的各项的活动，就是让他们社区整个活络化哈。但是他因为要响应我们，因为他要响应市府的长照跟日照，因为他那个地方毕竟老人的人口比较多，他就要响应长照日照。所以他想要成立一个关怀据点，但是关怀据点碰到一个瓶颈啊，就是他本身里面的他的设备啊和他的房舍啊，都已经算是非常非常的老旧。那在老旧之余呢，他讲说可不可以请我，他找我去啊，可不可以请我来帮忙啊？所以当我今天发现到以后，因为我常常讲啊，一个社区最重要的就是什么，就是他们整个的社区的发展协会啊，他理事长什么，他们如果说有这个心，要为我们地方上来做事，因为他是无几职的。他有这个心，有这个地方愿意用他的热忱，用他的服务的样子。我们是不是那个提供他比较好的一个所谓的工作的环境嘛？所以我希望说，在这个地方能够帮我们的所谓的一个他的活动的场合啊，能够做一个重新的做一个什么，做一个就是整理了，或者把它装修一下。
好，谢谢云强议员。确实幸福里哦，那个幸福万户绿庄哦，其实它是传统社区，现在老人人口也很多，那边做长照做社区关怀据点很适合。那我们专案去勘察，环境改善，设备改善，我跟社会局长来去走一趟，那请那个社区先提建立方案，那我们会做前期的准备。那务必，我想这个社区其实还空气很好，那虽然它是老旧社区，那住在这边的长辈哦也很多，我们务必让他们哦也能够享受到这个长照的很多的一些政策。好，谢谢那个市长你对我们贵山地区的了解哈，那下一段我们就换。好，谢谢云强议员。好，谢谢。